在，我甲你讲，这个所在真侪宝藏，啊，毋过摕宝藏进前，看头前大声讲出咱是啥物队？阮是强强棍队。好，自我介绍，你是？大家好，我是英熙。大家好，我是伟伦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金。大家好，我是新培。对，他们队，你来了拄拄好啦。安怎？我甲你讲哦，这位是阮邀请来的老医师。哦，我甲你讲，阮拢会定期啊邀请医生啊来甲船仔顶啊替阮煮预防车，像是阮会煮白喉啊、百里扫啊，还是破伤风啊，拢会煮哦。啊，机会难得，啊，你拢来到这，大家要做要煮哦。哎，等一下，这预防车唔是水在做的，吼，预防车有分年纪啊。伊即马来讲，咱的探险队是唔免做无哦。需要。安尼哦，啊，原来煮一个预防车，佮遮尔啊侪学问哦。啊，恁敢会记得恁煮过什么预防车？流感。流感。 COVID-19。COVID-19。还有啥？新辈敢会记哩？我袂记啊。袂记哩。袂记。哎对咧，袂记你家己煮过啥？啊，敢有所在通好查？健保的快易通的 App 会当用健保卡来去查。若讲真正是袂记一啦，嘛会当来去诊所啊、病院啊，还是咱的迄个卫生所哦，会当请医生到查哦，啦。直接问医生啊，直接安尼较紧啊啊，对。医生啊，我问者吼，啥怎咱爱煮迄个预防车？我看有的人吼煮到敢若有影的，嘛是吼一直感着啊。对啊。是讲吼，咱注意防车吼，是为着咱身体吼有抵抗力，啊，咱甲处理过迄病毒吼，注入咱的身体内底，安尼哦啊，身体就是讲啊，即马有歹人来啊，吼，伊就开始安尼训练，吼，啊有抵抗力，吼，啊若真正去感染着，吼，嘛袂讲安尼会遮严重啦。哦，那是安尼哦。是讲医生，我想要请问一下，咧注意风险有时阵有一寡副作用呢，安尼是要安怎？先加休困，会加啉滚水，哦，啊，若是讲真正有发烧，会当请医生开退烧药啊，吼，啊，万一若是讲，咱退烧药食了，敢若无退烧，也是有其他较严重的症头的话，即阵咱也是爱看医生啦。哎，老医师，我阁有一个问题，啊，我有通早我有做这个预防车，啊，我即马感觉乱。对，干嘛？唔免，古早时的迄个药啊，吼，拢讲软软的，安尼吸收较好。啊，但是其实来讲，即卖的迄个预防车已经无需要软，啊，有通时啊软吼，伊吸收伤紧，等到吼，即个酸啊痛会搁较严重，所以唔免乱吼。就是医疗有咧进步啊啦。啊，安尼医生，我有一个问题，就想要问的，啊，毋过伊这毋是我的问题，这是探险队的问题，我是替伊问啊。对，我替伊问，就是吼，迄有的人哦，看到迄针就会惊啊，会唔敢做啊，会紧张啊，啊，这是要安怎？咱会当速大开，吼，啊，甲咱的注意力放伫咧即个喘气顶悬，吼，也是讲，若是真正讲有一个小撇步，较袂痛，就是讲自进前小捂冰一下，吼，安尼捂甲淡薄安尼，就麻，安尼做嘛较袂痛。有听到无？我替问问好啊。麻，所以你大概哦，要去诊所的时阵，你就是冰角买一包安尼带来，行入去，透冻的啦。即马会当替伊做。不。他可以来食，替伊做啊。啊，较紧的。紧的啊，莫搁拖时间啊呢。我晓得啊。安怎？太阳队，你是不是要来提保障的？是啊。是啊。老师，你有时间哦，今日5点了。好，安尼咱先来提保障，你讲好无？好。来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。叫阮的名，即管是新鱼仔的挑战，恁虽然拢有一个称呼。看阮叫到倒一个鱼仔下落来，若伸到一尾鱼仔，就有一摆作答的机会。探险队，恁的皮得甲我平较安呢。哎呦，来自软，啊毋过注射唔免软的软。哎，大声讲，头壳顶什么字？健康检查。探险队恁敢有会记得恁有做过什么检查？目睭啦，目睭。即种。啊，还有体会无？管。新冠。啊，新冠。对啊，因为目睭检查讲我有咧大无啊。系啊，今日题目就是健康检查，啊，毋过哦，题目的难度有小可悬。不要紧，恁就尽量去发挥。安怎来摕到大片？4题有1题大片，8题就有2题大片。来，老医师会甲鱼仔迄落恁，恁就这无较准的哦。好。准备接招，现在噶。给。有啊，我对。
盐溜溜。阿金威哈，来，跟混烤糖，哎对。好，阿金威来这。来个来哦，哎，啊，是袂准啦，看较准的啦。跟哎，个来，这嘛比较惨嘛，是袂对。无，好啊，快来，治疗千斤当预防。素妞啦，哇，四扭四扭哦，一样诶。哇，帮了小你钓伊啊。好来，加厉害，来空，好，有啊。加波，什么？听无，你听无，不是听无，不是听无，这块头前知吧？还是唔知？他是，他好，怕死。好，这多少钱？扎三，扎扎扎，三，好啊。进水，金，金，好金脆，来去，来。跟好，细的啊。跟哎，来，就屁，就去钓。空，哎， CCN 主人好，哦钓。对，对，哇，厉害！哇，扎好水，哎，来，食梦，色龙，哦，七地啊。来跟剑，好，天毛，拜托加油哦！好啊。来，炖梦，蹲吧。来，我背地。过关。哇。来，bonus 安尼随钓去啊！治疗千金当，预防四牛啦。咱做伙念一解。治疗千金当，预防四牛啦。敢有人知什么意思？治疗爱要开就这钱，就这钱，对，嘿，治疗要开真侪预钱。防就简单的，嘿啦，你就是吼，预防你只要开小寡咱尔。嗯，啊，你治疗要开偌济钱、偌济时间咧，所以预防是真重要的，就是这句话的意思。啊，这安怎念？头先迄个发音敢若有淡薄仔怪怪，进嘴，系叫金喙，哦，金，金把合起来嘛，喙把合起来，金喙，佮做伙念一解。进嘴，好，真好，哇！哇，沙地，哇，伫个老医师的，甲恁加持哎呀， 8分2地大屏，佮加上 bonus 3地，请去摕。沙地，来，摕个大笔大写念出来，台湾农产品。还有啊，好，香过油，来，油咖豆，来大吉好，你利，再打起你哦。来加，厉害啦！第一关哦，就摕3地大片，刷落来第二关，准备接招，引来ka！做火球进步，守卫队员爱合力控制球啊大球，看球上尾落落去迄个几号，另外一位队员就要向前踏几步，而且回答出共声母的字，阮的船员卖伫个珠仔内底，甲恁斗相共哦，嘿嘿。来哦来哦，哇！今仔日哦，真正是足感动的啦，老医师留落来甲咱做伙。对啊。前辈，下面就交你来遮讲遮声母哦。啊，你对遮有熟无？应该是有。应该是有好，袂歹。啊，我甲你讲哦，行5家通啊摕1块大片，10家行到煞就2块大片。即马就看卖恁通啊摕到几块，准备接招，引来ka！来。OK 啦。啊，我懂这个。来，球去倒位咧？不要。我。结婚嘛就是结婚。结婚。K 是哥，哥有啥物事咧？是哥哦。哥哥啊，哥哥，哥哥，当今的主人，当经对。快来，三间啊。OK 啊。 OK 啦。好。花瓶。来，王小姐，王小姐。哎呦，他快去了。
是的，我几分呢？哦，几分？来，N，什么数嘞？超唔嘞，超唔唔对。 OK 啊， OK 啦。我吹。三波进两三，举是歌，歌有什么数嘞？艺术。牛啊，牛对，牛的牛对就是牛。 OK 啊。 OK 啦。我平。哎，对，停，哎，一波。N 是呢有什么数呢？技能赛呢？真能赛能对。 OK 啦， OK 啦。嘿，金，嘿，好金，对，金，真啦。哇，八甲2分，真能。其实倒有什么数？倒定的倒。倒定的倒对。 OK 啦，哎呦，真稳哦。真，好一个好看。金可以当你的厉害，莫互因当。哇，你这个球全部拢是对顶的喙烂呢。这里哦，喙烂的团亮哦。一波 NG 内彩的内。硬才硬搞。OK 啦。你这3分的啊。来，互因停起来，莫搁因行，伊若搁行就过关咯。金，来一个，我卡，表演者，啥叫做3分啊？3分，嘿，H 是科有什么数？科0分，口气哦。口气可以啊，口气。考试的考。口气的口，对啦，对，快。KH 科有啥？卡球的卡。卡球水，卡球。啊，有人注下来安怎？靠还是？套开的卡。头壳的卡，赞，真搞啦！今10个2块大片，紧去摕啦！阿哥，你去摕。你的大片做7点出来台湾农产品，顶架。好啦，这是咩？膝盖讲。大听你。这个讲故事。对啊，阿伦就过去哈。阿伦来吃。好，摕到5块大片啊，到底这个宝藏敢收会起来咧？准备接招，引来噶！小人无同款，这关互恁来到阮的尊元对战，一人抽一张题目，其中有一个人的题目会甲别人无同，虽然形容家己的题目了后，最后甲迄个无同款的人掠出来，嘿嘿，含嫌对，恁敢有阮这干巧？啊，我是讲，恁敢有阮这巧啦？哇，小人无共款。哎，然后咱三个拢伫咧吃，因为有老医师，有老医师要来守护咱的宝藏。因为医师伊本身就较巧，比咱讲较对巧。啊，所以哦，咱派伊就绝对特动。特动的。每一个人我感觉一定拢有发烧的经验。啊，恁发烧的迄个时阵感觉啥款？手疼。足忝的啊！足忝的。啊，当阵妈妈是有，阿爸是爸爸有甲你讲，爱安怎做吧？是有带恁去看医生？带阮去看医生。直接找医生较紧吼。饮滚水。啊，啉滚水，对，一开始医生嘛有讲着，加啉一寡滚水，互伊去排泄，对不对？是，加啉滚水加休困，也是讲用温水溜溜的，互身体安尼排热嘛是会使。啊，就是排列高啦，官啦，互伊切的啦，嘿这个啦。毒素排出。哦，刷落来就是开始要来修好宝藏的时间到啊！开始啊！好，来，手下留情。来，到这小人无共款，安怎算？赢过阮1分，恁就有1块大片；2分以上就有2块大片。来，请抽牌。来，袂使有假牌看到哦。你若是看无也袂晓，会使举手啊。啊，而且你若是看无迄字边啊，嘛有图通啊看，通啊做参考。无图啊，好，无紧，你表示一定看有。老医师我要变过来。爱互阮看，爱互阮看。嘿啦，安尼我唔知你抽到啥。哦，这个题目，好
好耍哦，好耍好看哦。哎，好看。来，题目拢抽到啊，咱即马随来进行第一轮。第一位，请形容，请讲。这个物件若是讲你感觉无爽快的时阵会用到。无爽快的时阵会用到。爽快的时阵会用。哦，好，第二位请讲。伊是预防的。会使过。伊是预防的。第三位，请讲。有时啊，学校拢会叫我爱做这件代志。哎呦，对咧，哈会做。来，说落来，请老医师请讲。来，说落来，请老医师请讲。有当时啊会去看医生的时阵会做。哦，你伫学校会做嘛？看医生会做。看医生嘛。对。哎呦，哦，第一轮真精彩哦。真高耍。讲了真好。第一轮第一位讲的是。伊讲无爽快的时阵会用到的。第二位。第二位是，伊是预防的时阵可能会用到。哦，第三位讲的是学校的会叫阮去做的。好，第四位是看医生会做的。看医生。小想看卖哦，什么人跟你无同款，还是什么人跟你同款？记一个。来，随来进行第二轮。第一位请讲。伊是一个会当互人感冒转好的物件。好，我感觉会用的啦，以因的思考，我感觉到这差不多。应该会使。差不多。以后感冒做这会好。件代志感冒会好。好，来第二位请讲。会痛。会痛会痛，会痛啦，会痛。做这件代志会痛，伊的意思是安尼，做这件代志。会痛。好，好，来第三位请讲。有人就惊做这件代志。哦，有人。会痛，会痛，甲会惊。好，老医师请讲。有需要用到棉啊，有当时啊嘛是有需要用到酒精。酒精哦。会用的哦。哎呦。好，两轮拢煞，咱即马就来复习一下。好来，第一位伊头拄讲的是吼，无爽快的时阵会用到的，做这件代志的时阵呢，感冒会好。好，第二位讲的，伊是预防的时阵会用到，做这件代志足痛的。第三位讲呢，讲学校会叫阮做的，而且呢，有人会惊这件代志。对，第四位讲呢，伊看医生会做的，伊用的时阵会用棉啊甲酒精。好，开始哦，小想看卖啊，什么人跟你无共款？你若是感觉家己跟别人无共款，你咪通啊投互家己哦。好来，啥人无共款？厉害哦，你看。好，来，有3个人同款的是注射，唯一无共的是抽火。抽火，请举手。哇！老医生，你看，我就讲我对这有信心的，也是互咱的保障。好佳在迄楼梯，我是楼落来。是安那？第一位你会选3号咧？你感觉伊讲啥？甲你无共？同款。因为做健康检查的时阵嘛会足惊。健康检查袂惊。刚刚听到就惊。我注射有诶，伊感觉袂惊。你刚刚足爽快上。对啊，哇擦擦咧，注射尖尖咧。系啊，好，来啊，第二位你哪会投1号咧2号是治疗，第3、4号是预防。因为伊头拄仔讲的是讲治疗的时阵嘛，伊感觉因3号甲4号讲的拢是预防的代志。3号你哪投1号？因为阮感觉做这件代志感冒会好，食药仔嘛会好。无一定爱注射啦。伊拢想伤济啊。好，安尼即摆来问咱的老医师，你当时发现你家己甲别人无共款？第一轮有人讲到预防，因为咱拄啊一直咧讨论预防射，所以我就感觉无啥共款，我就开始学因安尼。真正，你看，伊甲咱收起来。守护咱的保障啊！老医师多谢你啊！你这足够爽的啦，医生嘛，敢若袂当相信。好啦，
咱有1分，啊伊无半分，所以无半片啦，歹势。啊，上尾老医师有甲咱收2题起来，对，啊，毋过伊嘛收5题，到底敢摕到宝藏呢？赢来甲！来自暖暖的探险队要来摕宝藏咯，有5题大片哦。恁敢有想要刷位咧？有哦，来要安怎刷？开始尽。量刷。来刷，拢会使，拢会想要使。刷就刷啊哈。来，菱角走来下骹，羊角豆走来正手边，啊，海蚵仔刷落来。好，敢若真无用诶，啊，毋过看无啥有啥物，下掉较重要啦。这个定法到底是我嘛看无有啥物意思咧？好啦，平阮的手甲放去。我讲请飞的时阵才飞哦，而且飞超过1空就有准绳。来，甲你同我加油一下啊！加油！到底敢摕到宝藏咧？请飞！哎呦，哎呦！快小鸟，快小鸟！无，这真正无。啊，差1公分啊！歹势啦！啊，来加来加！差1公分啦！来，金箍箍甲传出来。已经这好诶，这好诶，啊，你这很真好啊！不要紧啦，迄个阮的金箍箍哦，是全世界唯一的，其他所在绝对用钱买袂到的啦。比宝藏嘛是更较值钱的物件，来送互你。金箍箍，来，谢谢，真水啦，真水。这真正是金仔做。真水耶！金扣扣。哎对哦，老医师一定嘛爱摕一个，但是主要就是迄个过程，大家拢算甲非常欢喜，你有欢喜无？就欢喜。啊，安尼就结达啦，真好。啊，轮你咧，你的心情啥款？真紧张，金箍箍有水无？有真水哦。啊，英语你咧，你的心情啥款？真紧张，嘛是紧张哦。啊，毋过你拢真会讲啊，啊，除了紧张以外咧，欢喜，欢喜啊，好啦好啦，多谢你啦。啊，新妹你的心情啥款？紧张，嘛是紧张哦。啊，无摕到宝藏，敢会真失望？无，袂啦，这种心态就对了。对啊，尤其是咱你拼宝藏的迄个过程偌好咧。这是较重要。好啦，我嘛较认分的，我那边注下啦。哦，啊，一定要做啦，对你的健康嘛是帮助的。是啦是啦，我知。哦，上大机甲签落，上大档的就对啦。甲啊，签毋过今仔日真正足欢喜，老医师来咱这船仔顶分享真济，知识甲医疗有关系的知识，咱才有法度把咱的身体修复起来。多谢老医师做2届，多谢老医师。感谢。好，啊，希望你马上继续讲台语，好唔好？好，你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大意。再会再会。身体嘛要爱哦。嘿啦。